啊，一个人都没有，我哭了呀！没人能躲得过命运的交织与编排在指引着，狩猎又开始了，执子之魂，与子共生。 打野压了，我直接蹲下了。往里吗？ 哎，两个人都。啊！一个人都没有，我哭了呀！ 走呀，大哥！这都不走了吗？等用 W。 还行，好兄弟，还行，这波起飞了。哎，李元，保险好出场。 如果大家闪现就可以杀他了，知道吧？因为剑魔有闪，还行。这次的人一波炸了，他这个，哎，这很久之前的事情了，都已经过了，兄弟。希望你那个一点，成熟一点，对吧？看下路，因为打野在下路的，这锤子要上了。 我开大救他没必要的，他拉远一点就好了。我们去上周吃河蟹，回家卖海妖了。W，哎，找闪拿先锋吧，这不拿先锋要好一点。 我要先拿走，我不能被杀。等下剑魔，要等下剑魔，兄弟们，等下剑魔。哎一下，被动回下去。是的，是大本。哎，一锤子，哎杀锤子就好了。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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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玩，哎，哎。 再给我拿先锋，你们懂吧？就是那把确实就打排位，就是想摆烂，你们懂吧？摆烂很正常，但不是演员，好吧？这个是可以没问题的，对吧？
白浪被骂是真无所谓的，但是说别人演员真不好。喂，啊，差点搞害死了。不想给，我有点，有的时候玩清爵就是很犹豫，不想给的啊，你们懂吧？都是下路，给他，他辅助已经死了，先去杀人，知道吧？他都是，OK， 拿下路。我拿下路，哎，神经！我们回家买装备啊！喂 ，Q 的啊！我操！还行，妈的，走我脸上了！看其他路去的，要买收集者吗？就买收集者吧，嚣张一点。这只能裸鬼输的呀，抽象。打下的吧，大路一层开，大刀，大刀没按出来。这波大刀为什么没按出来？因为他个爪子。我想等他流血，他爪子过来爪子 A， 爪子能重置平 A 吗？他爪子过来 A 了我一下，很痛，把先锋打了。他打瞄，我们这波推中吧，这波直接团中，不浪费时间了，这波夺先锋。就他们家蓝 buff 有个阴祭的，直接打就好，有阴祭的，我来等一下。他没说来 ，OK。下面就英姬来了，有推塔吧？W A， 走位，一波，Q A， 这不还一波？感谢孟哥续费了两个月钻粉，谢谢孟哥，孟哥大奖，孟哥，大刀按不出来，直接被秒。但是这波不亏，这波直接牺牲，外加谢谢老板，这就是主播的态度。OK， 他们死亡，感谢孟哥续费了两个月钻粉，感谢孟老板，新哥孟老板，玻璃哥，啊，爱你哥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都是什么高端奢侈品，买衣服不需要买贵的呀，你买那么贵的又穿不了。这不能天天穿着，说句实话，大真不骗你。买衣服我都只买几百块钱的，衣服的话穿的舒服就好了，穿的干干净净就好了，没必要什么拉的这拉的，说句实话，能懂吧？鞋子的话确实要搞一点。这年头鞋子贵，它就好看，你知道吧？人懂吧？这还有一说一，确实。AJ 降价了吗？我很久没看 AJ， 不知道行情，离远一点。我 QA 他半血，千珏的 Q 是跟那个普攻距离是一样的，知道不？一波，格局哥亲一下可以的，可以的。格局哥，衣服包包能给我买新的吗？我也没有买很多衣服啊，我这都是旧衣服呀。主要是买衣服很麻烦，我是属于那种男生，就是买的衣服要鸡巴试，要鸡巴看，我就显得很烦，你们知道吧？我就很烦，能懂吧？很烦，我就不想搞，兄弟啊，你们懂吧？就不想买，
知道吧？但是我有衣服，我短袖很多。